迎收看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本节目由中国广电天津公司独家冠名播出。广电5G 192全新号段，全新体验，让爱相连。有请今天的3组嘉宾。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孔先生29岁，来自河北，自由职业；马女士43岁，来自河北，工艺品店店长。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我们年龄相差很大，姐弟恋谈得很挣扎，外界给我带来的压力也非常大。他总是觉得配不上我，总是疑神疑鬼，哪怕我跟别的女生说2句话，他都觉得我们2个有问题。你最看不惯对方的哪些做法？他不求上进，想法也很幼稚，对我的付出也很少。他活得很拧巴，有些时候很自卑，还有些时候特别的嫌弃我。信息量蛮大呀，2位是姐弟恋，对，差多少岁啊？我们差14岁。哟，那2位怎么认识的呀？我们呢，因为我们2位的母亲嘛，这是同事。有一天呢，他母亲就无意中逛街到了我店里，发现是我，因为他妈妈很了解我们的家庭，也很了解我，所以呢就想让我去带动他，帮助他。然后我们俩就认识了。但是认识之后呢，我们俩也不是经常沟通，也不经常联系。后来有一次，我听他妈妈说，他因为就是这个骑单车嘛，把锁骨摔断了。因为我曾经有过相同的经历，所以我就去担任起一个大姐的责任，去照顾他，一直到他痊愈。他痊愈之后，这个感情怎么就升华了呢？就是可能时间长了吧，然后我做的这一切也让他感动吧。谁提出来的呢？是我当时。嚯，他提出来的。你之前谈过恋爱吗？有过。您对于姐姐的这个家庭情况啊、过往经历了解吗？了解。当时您为什么主动提出来要跟她处对象呢？因为小时候家里边也有2个孩子嘛，对我的关心比较少，然后他对我这个关心让我感觉到有家的温暖，所以说自然而然就生出感情，然后我就喜欢上他了。你结过婚吗？我结过婚。有孩子吗？有，我们家是女孩嘛，今年刚刚上大学。说您不太上进是吧？对，啊，不求上进。对，这个不求上进是怎么回事呢？他呢，对他自己的生活和他的未来没有一个很好的规划。他每天他不知道他怎么去工作。他在29岁之前都不好好上班吗？对，我们俩在一起之后呢，他1年也只挣个2万多块钱，因为他每份工作干不会超过1个月。最长一份工作干了多久啊？之前做了6年。那还不错啊。那是我俩认识之前，境况就是我一人挣钱，2个人花。我不是不好好工作，而是有些工作呢其实并不适合我，比如说太勾心斗角啊，或者说有些同事故意的踩你啊，我感觉这些不太适合我。在你没有遇到姐姐之前，是不是觉得我没有选择权？但是有了姐姐以后，可能我的人生是可以选择的了。是。最让我受不了就是他以那个游戏嘛为伴，整宿去打游戏。我之前也不怎么玩，因为他管得太多太严了。我为了逃避这些压力，他压力大，我压力更大，本身我也大很多嘛，我就承受一部分社会的压力，包括就这个父母间的压力，还有就是我一个人的收入，2个人生活，我也要有压力的呀。那我去哪儿发泄，去哪儿放松呢？你是成年人，他还没成年呢。那我能有多少青春陪他成长啊？你们2个是谁和前任还有点扯不清的事儿啊？那他应该说就是我，因为是这样，我做这工艺品的嘛，有时候需要这个资金周转。但是上次有一笔资金链就断了，然后我前夫呢就知道这个事儿之后，他主动把钱拿过来，但是这个钱呢是我借的，我打了欠条了，他就给我上纲上线了。啊，你们既然都离婚那么多年了，为什么他给你钱你就敢拿？男朋友对于您收了这个钱是心里头不高兴的，但是也没有打算在那个时候想尽自己的方法帮您找到资金来周转。对对。哎，那他前夫的钱后来您有跟着用了吗？没有。没有。您觉得他自己在工作过程中跟其他异性的边界保持得好吗？他呀。对。这么说吧，就是因为我就陪着他嘛，来到天津，给找了一个送货的一个司机的一个活儿。他每天是上下班开着我们自己家的车，每天他都会打电话告诉我下班了，
我到哪儿了？后来突然间有一天他就不发视频了，我就第六感告诉我车里有别的女生。然后这个时候我就拿起手机给他发视频，他就秒拒了。因为当时我也是刚来天津不长时间，我对这个路况所有的路况我都不熟悉，所以我需要拿手机去导航。而且当天不是一个人，有2名同事，他们的车坏了，说了我能不能搭你的车回家？我就是怕他误会，因为他特别的小心眼儿，我就怕他误会，所以说我回家以后我才跟他解释。但是那2个都还是女的。是。对。那您的女朋友多疑这件事情，有在生活里头其他地方展露吗？比如翻翻您手机啊，查查您的这个什么聊天记录啊？有。我真的就是很少去翻别人的手机，因为我知道有隐私嘛。但是那天就是还是第六感促使我去翻看他手机了。我发现，在我们接触半年之后，他在凌晨3点的时候还和他的前女友有通话记录。因为我们2个分手了嘛，然后他有一个备用手机。忘到我这儿了，他没拿走，因为我们2个有共同朋友。他说：“你把这个备用手机你给我放到朋友店里边就行了。”我们2个人见面都不见的。他半夜3点想起自己的手机在你那儿。是。那个电话聊了多久啊？聊了47分钟。47分钟不可能说手机吧？你看一句话就知道了。而且他的手机上还遗留着他们俩曾经在一起，比如说，情人节送花啊，平常节假日带着去看电影啊，去游乐场啊，这些浪漫的痕迹。这事儿不正常。不正常，你倒是分手啊！我跟他提了，真的提分手了。那个时候他就把我们共同认识的朋友就都给说出来了。这一说我心又软了。其实我们俩3年多了嘛，走到现在也真的很不容易，外界压力也很大。一听说姐弟恋，哎呦还差这么多，我当然希望就是我们能有一个好的未来。但是现在出现的很多外在的因素，比如说和他父母闹崩。因为我们在刚认识半年的时候嘛，正好我马上要生日了，然后我们俩就商量说这次生日呢就回他家过，也提前和他妈妈打招呼了。但是在生日当天，我们俩买了很多好吃的，买了蛋糕回家。他妈妈第一眼看蛋糕说：“哎呦，谁生日啊？我们家没有过生日习惯，就是很不重视我。”然后他就当时拿着这些菜，这些好吃的，牵着我手摔门我们就走了。他们家不重视您和不乐意您这一点，我们大概也都能猜得到。我跟您这么说吧，我们认识的时候。因为他自己有个房子嘛，他的户口本是在他家里，但是没多长时间，他妈妈就把户口拿走了，怕领证。所以今天是谁要来的呢？我要来的。来的目的是？我就希望各位老师能帮我说服一下他，让他有一个上进心。比如说我们在一个地儿上班嘛，是我带他找的第一份工作，别人可以在那个岗位干10几20年。他干10几天受不了了，去搬一堆大铁管、大钢管啊！我本身说我就断过，我搬不动，尤其胳膊还容易抻着。之后在天津呢，找的是不是都一样的？他什么委屈都不愿意受，那你怎么可能期待他出去打工这个事儿能实现呢？所以我就把我的店关门了，我带动他，我们一起来天津来奋斗啊。哦，现在已经关门了。对，我们都能理解他为什么爱上您，但是我们却不知道您为什么爱上他。我当时跟他接触的时候，他很细腻，他能知道我这个时候我需要干什么，我需要拿什么货，我需要吃什么，就很细腻。那时候真的特别关心我，特别暖。可是服务员你在外面吃饭的时候，他也能知道你他想拿什么，你要干什么。一看你满桌找，哦，餐巾纸没了。但是您知道吗？这是我在前一段婚姻里没感受过的，而且我是离异6年之后，我们俩才认识的，所以就是6年，那更是没人关心，没人问。现在他对您不像过去那么好了。对。过去的那一些眼里看到你的需要，现在都没有了。嗯，而且就是特别没有耐心了，已经。现在你逼着他干活嘛，你不逼着他干活，他就有耐心了。那就不管他将来和谁结婚，他总得有一个肩膀来承担的家务。那就跟你没有关系了呀。不是，他下一次有可能和一个依然不需要他工作的人结婚。对。其实我这么做也有点小心思吧，我想把他改变，然后让他父母真正的去接纳我。那现在我们也都听到这儿了，这一对爱情哈，本来我以为是会挺浪漫的，但是现实千疮百孔。那我们再听听老师们怎么看。来，吉儿。我觉得为所有女生说一句话吧，如果你一直要求别人来爱自己，你一直渴望别人来对自己好，以你想要的方式，这个事情本身你就是非常累的。因为他没有帮助你建立你自己的一个内核的精神世界，而且他一直都在消耗你。还有他提供的这些所有的好，我觉得比较廉价。他并没有让你成为一个更好的人，他没有让你在43岁的时候，你还觉得你像23岁一样的幸福、快乐、被爱。因为人都是会权衡利弊的嘛。其实如果他真的只是作为一个男子汉来说，我不喜欢你了，他早就走了。
他不会做一个长不长则、短不短则的一个这样的行为。还有一个就是，我觉得女人就是这样子，就是你在谈恋爱的过程中，你如果花了钱，你就一定要让自己快乐。这是你因为你是按你自己的劳动所得，所以你所有的现在的家庭幸福、你的事业、你的人生是靠你自己苦苦经营来的。我觉得不要随便轻易的因为一个别人，然后来破坏了自己原本的美好。这个是我的一些想法。他是不会成长的，为什么呢？因为男人的成长来自于家人的放弃，家人只要不放弃，男人就不会成长。家里面人管得越多的男孩子越弱，他会失能。现在的状态就是一个失能的状态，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你们之间真的不是爱情，为什么？因为很简单，你是一片土壤，而且你甘于做土壤，乐意做土壤，你非得要做土壤不可。我认为你是在当你女儿不再需要你的那几年里面，刚好遇到这个男生，他特别的需要你，然后你就特别心甘情愿的付出，快点扎根到我的身上，你快成长吧。结果你依然是一片土壤，他是什么？一株风滚草嘛，他在到处滚来滚去是为什么？就是为了找一片土壤，他不想干活，不想动，就是为了有一片土来养我。所以他就扎到你身边，攀岩到了你的身上，变成了一棵藤蔓。所以你们之间是一个共生的关系，不是一个爱情的关系。真正好的爱情一定是像两棵树一样，而不是像一棵树和一片土壤。就跟舒婷的志向树一样，要以树的姿态站立在你的身边。当你们是两棵笔直树的时候，才有资格去说我爱你。感谢陆琪老师。那陆琪老师的微信公众号呢，大家也应该关注。特别是当您在人生里头遇到了一些难题和困难，在情感上有想不通的，尽管咨询陆琪老师。同时，还是希望您要亮出爱情保卫战忠实观众的身份，这样会得到陆琪老师的一个新人礼包。我其实真的实在抱歉，我没太看好。我觉得你们两个是两个。但是我觉得你们两个人最大的问题呢是都太弱了。姐弟恋一定是得有一方特别强，要么是姐姐特别强大，这个强大的内心能够引领弟弟我们坚定的往前走。即使弟弟就弱，但又怎样呢？家庭观念呢是1+1等于2就行，对吧？那么当你是0.5，我是1.5，1.5带着你0.5，我们也能等于2，那也行了。这就是女生要么就强一点，扛得住自己内心的煎熬。我年纪大会不会被劈腿呀？我年纪大会不会显老啊？我年纪大都是我养着弟弟，弟弟是不是只爱我的钱不爱我的人呢？你得自己有这个强大的内心去克服内耗，和强大的经济基础来克服你们家庭里头男人撑不起来的这部分，你得扛住。那还有一种姐弟恋谈得下去呢，是因为弟弟很成熟，他是靠能力和阅历拉近了两人关系。你们现在是处在了一个其实是事业的低谷期引发的情感的低谷。假如姐姐当初的一个工艺品商店一直还很挣钱，这段恋爱可能还谈得下去，因为你正好需要的就是一个能帮你看看店，能帮你有的时候做做后勤啊，或者偶尔管理管理这样的人，他又踏实，并且这么长时间来也没听到什么真正的绯闻。你的那一些什么所谓的一次不接电话和跟前女友的几十分钟的那个什么电话，那都算不得什么，都是捕风捉影的事儿，对吧？
但要命就要命在你店开不下去了，经济变弱了，前夫忽然出现来救你的店，你们都还扛不下去了。真的是因为想逼弟弟一把，所以来到天津打工的吗？你从来也没有告诉过弟弟，你不是因为想让他变强你才逼他，而是因为你知道你自己不再像过去了呀。你也希望过上好的生活，你一个人怕不行，所以你希望他跟你一起努力，这不就是你的核心吗？而关于他说有没有躺平这件事情，总打游戏是不对的，总对工作挑三拣四是不对的，但如果能持续性的为家庭带来收益，那它也未必不是一种成长啊。这个东西啊，就像我们广电192全新号段、全新体验一样，它都是随着我们的时间在发展，然后我们的需求和我们对于很多的理解都在发生变化。所以这一桩关系并不是非得散，而是你们要调整一下对于彼此的希冀，再来想一想，我们能不能够找到一个共同的方向往前走，找得到就走，找不到那你们再散吧，自己好好想一想好不好？有请。本期第2对情感嘉宾小朱25岁，来自河北，少儿培训老师；小王25岁，来自河北，幼师。那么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你们认识多长时间了？认识17、18年了，以前一直是哥们儿。从好朋友变成恋人有什么感想？我们俩这么知根知底，双方父母又全力支持，我以为会特别恩爱。我跟他谈恋爱特别难，他跟我特别杀手，而且外界的干扰现在太多了。你觉得你们俩遇到的最大的问题是什么？我觉得他还没有从上一段感情中走出来，把我当成一个疗伤工具。他不是一个合格的男朋友，我觉着我们两个只适合当哥们儿，不适合处对象。一个只想跟男朋友当哥们儿的女生，也不是，就是我们两个呀，一开始是发小，就住一个小区，然后我们两个妈妈关系也特别好，就是属于那种小姐们儿、老闺蜜的那种。一开始我其实是谈了一个男朋友的，搞了7年，分手了之后，他这边就是一直对我特别关心，因为他是从厦门工作，然后每次一有时间他就会飞回来陪我个4、5天。小朱，你是在他分手之前你就喜欢他吗？可能要追溯到很久，我觉得10几岁这样吧。所以其实你就是从小到大一直都喜欢他，对吗？可以这么说。你就是对他有超过哥们儿的情谊和想法。对对对。那你父母知道吗？那小时候肯定不敢跟父母讲。啥时候说的呢？就是这一次他分手了之后啊。你跟爸妈说，哎，我喜欢我的发小，你们能不能帮我一起追他，是吗？对他们挺支持的也。那在这个时候你是没有前女友的，对吧？对，我之前有谈过，之前谈过。对啊，因为听起来仿佛是我一直在拿我的生命爱着一个人。就没有那么离谱，就是他因为他谈了大概7年吧，然后就是我看他们挺稳定的，我总不能一直就是这样吧。哎，我想说你一直从小就喜欢，那你为什么就不追呢？还让他找他的男朋友去呢？就是因为当时可能上学不是一个地方，然后他上学就谈了。他的恋爱7年谈不下去了，是不是你破坏的呀？但跟我没有关系，跟我就因为一开始我们两个在一起的时候是异地。我在唐山，然后他在厦门工作，是拉丁舞老师。哦，对，然后他在那边。谁是拉丁舞老师？他来一下啊！我怎么看你的身材不像拉丁啊？有点吃肥了。来吧，来。哎，有这劲儿，这个。哎呦嚯！哎，不错，发现没有？他跳舞的时候，那个女朋友是特别嫌弃的样子。没错，你没看出这个？没看出这男孩多有魅力吗？对呀。因为我一看他跳舞，我就想起他前女友。对，我就想起他在厦门干这个拉丁舞的时候那点事儿。哦，快讲讲。对，就因为我们两个异地嘛，然后其实他在那边挣的也挺多，一个月可以挣8、9千啊。然后我们两个在一起，就是异地的时候见面肯定时间也比较少，只能是通过打电话或者是打视频。然后当时他就跟我说，他说：“哎呀，
那我不行，我就在厦门裸辞，然后我回来陪你，这样咱们俩天天可以腻咕一起，不也挺好的吗？我当时就特别感动，然后我就问他，我说那你啥时候回来？他说我过个1、2天我就能回去。结果拖，最后1个多月才回来的。当时我就觉得说他肯定对我有所隐瞒，然后我就一直逼问他呀，你这1个多月你到底交接啥工作去了？回头他告诉我了，他说他把之前那个工作给他前女友了，而且不仅说把工作给人家，把那些他用不了的、带不走的锅碗瓢盆、他健身卡，还有他租的房子，全都给他前女友，还特意组了个局。让他们那个厦门那帮朋友跟他前女友认识，然后说让人家多照顾着他前女友。那你说我心里边能不吃醋吗？就是因为当时我老板他是说，因为我们签了合同，我没有到期就不让我离职，就要我找一个来顶替我的位置。就刚好他当时没工作嘛，然后他就过来了。其实也没有之前的那种感情了，就是既然是我给他找过来的，让我就是那个给他安排好嘛。那谁知道你们那1个多月交接啥东西？交接1个多月。其实我觉得女方应该感谢那个他那前女友，如果没他那前女友，他还回不来呢。对呀，他找着一个能顶替他工作的人。你看看你小心眼儿的劲儿就上来了。我跟你说，他要跟他前女友那1个多月有什么事情的话，你们俩就站不了这儿了，他根本就不会回去找你了。反正我就觉着他前女友在我这是一个雷，多冤枉啊！你说对呀，而且我觉着他现在对我特别不重视，因为我们2个在一起的时候，家里边其实也挺开心的，就琢磨着说，2个孩子也知根知底儿，然后2家也比较亲，就想着说，在我们俩搞3个月的时候，就想让我们赶紧结婚，因为我本来就是幼师，接触孩子也比较多，然后也比较喜欢小孩儿，他们就说，哎呀，赶紧结婚，赶紧生个孩子吧。其实我的想法是，我不想这么早去闪婚，毕竟刚相处了3个月。这能算闪婚吗？都认识这么久了。他就是想讨家里边人去欢心。我就想让他们抱孙子，我觉得也没错啊。我觉得你这个就是杀手加走捷径，因为2家就是父母都比较开明嘛，他们就说我们2个要是办婚礼的时候就是简单操办就行，彩礼可以不用给，房子的话呢也不着急，说哪怕结婚之后跟老人住，或者是说给我们租个房子去结婚。但是我就想着说，之前我搞了那个7年的男友，因为他们家庭条件不是特别好嘛，也买不起房，我妈就说这个男的你俩肯定不能在一起，这没房结婚肯定不行。我就特别纳闷，为啥到他这之后就变味儿了呢？那你妈妈喜欢我，这能比吗？我不是说非得要一个3室2厅的房子，但是起码得有一个我们俩自己的家，对吧？我就跟他说，我说不行，咱们2个先攒3年钱，攒首付，咱们一起付个首付，啊，他可好，他说那可不行。就是因为父母太着急了，我就想你满足一下父母的那个要求吧，而且我觉得我们2个还挺合适的。那你现在就是一直在听你父母、我父母的话，那你有没有想过我的心理感受啊？我就觉得他现在对我就是特别不重视。我倒不觉得他不重视你，我觉得他害怕，他怕你跟前男友还有什么理不清、剪不乱的事儿，想赶紧啊。生米做成熟饭，把这事做实了。不是，他之前就有一次是这样的，我们当时一起聚会，就是因为我们2个朋友圈还是比较一样的嘛，因为从小认识。她前男友就是一起去那个聚餐去了，我也跟他一起去了。因为这个事儿，后来我们就大吵了一次。是这样的，就是我们2个不是有很多共同朋友嘛，然后有一个饭局。就是恰好我前男友，我前男友和我男朋友他们都在。你看看这样的，我真服了。其实我就想着说，我既然已经跟前男友分手了，我就可以坦坦荡荡的。我站在他前面，我就是想证明我离开他之后，我过得有多好。我就感觉他这有些做法特别幼稚。我们2个坐座位的时候，他特意挑了一个我前男友面对面的位置。然后你说2个人吃饭的时候，他非得手拉手，营造一下这个浪漫的氛围嘛。他就和好，就直接甩开了。我就感觉这事儿特别好笑，在场所有人谁不知道咱俩关系啊？他就不太懂，你非得在这给谁秀恩爱呢？不太懂。回去之后跟我大吵一架。你是怕伤害到你前男友吗？对，我并不是这种想法，因为我就觉得说他就是这样想的。我肯定没有这种想法。前男友现在对你还有没有情愫？我觉得是没有的。哎呦，我这话说那么不笃定。不是，你怎么会知道的？那么婉转。因为我们2个现在就是也没有联系，就对，也不会说刻意去进行一些什么交涉呀、交流也好，都没有。她还留着她前男友的东西，比如说台灯，我看那台灯我就烦。现在就是都是一些生活用品，对，像口红啥的。回去跟我大吵一架，非得说让我把我前男友的东西都扔了，然后还说了一句特别扎心的话，说
啊，你不想跟我结婚，你就是因为你忘不掉你前男友，你把我当成你疗伤工具了吧？我忘得掉还是忘不掉我前男友，那肯定是我自己知道啊，也不用你说呀。那他可不可以保留他前女友送他的东西？他肯定不让啊，他用行，我用不行。现在2个人在工作上都是算同行了，对吧？嗯，对，也算聊得来，互相是有话题的，对吧？跟他没有啥话题。为什么呢？因为现在他干什么事就是好像有点职业病，干啥事就是命令的口吻去跟我说话，这个不行，那个不行。就比如说我们之前出去玩的时候去泡温泉，然后我就发了个朋友圈，回来他就拿这个手机说，哎呀，你这个照片你赶紧删了，这个肯定影响不太好啊，这个不行。之前还有就是挖呀挖不是挺火的吗？之前，然后我就想着说我在没事的时候我就也是在那个网上去直播。然后我也去唱唱歌，做做小手指操，做做律动啥的。他就说：“你可别在外边丢人现眼了，你这是干什么呢呀？”首先，他那个朋友圈照片啊，泳衣那个背就露满了，已经，我觉得对他的职业也不太好。这不是为了你好吗？还有他在那个做直播那些东西，他做那些小舞蹈这些东西，你给孩子是那种教书育人，对吧？你去网上直播，你知道什么人看啊？我就觉得他现在管得特别宽，对，而且就是我觉得现在他对我的包容也特别少，就是因为我是一个花钱比较大手大脚的那种人，我妈就总跟他说，哎呀，我这大闺女可真攒不住钱，以后这个钱还得我女婿把着。你把那个工资卡赶紧的交给我女婿，让我女婿给你看着。他可好，天天跟我要工资卡，那我肯定不能给呀。哪个女生不喜欢买点新衣服、买点化妆品啥的？你这买的那有用吗？那些东西？哎呦，这幸亏是你妈妈说的，这要是你婆婆说的，你不得恨死啊！我觉得也是。他天天拿个鸡毛当令箭在这儿。不是鸡毛，也不是令箭，那就是圣旨。我觉得，我丈母娘的圣旨那是。对呀，亲妈说的。对，好使。我现在很有底气，我觉得。一看工资卡要不成了，开始跟我妈告小状。我前脚刚消费完一笔，后脚他就跟我妈说：“呀，又买什么什么东西啦，又花了多少钱。”就天天这样，而且他对我的包容真的是太少了。现在我其实挺包容他的。他每次下班我都会去接他，然后他就是到了车上，他坐旁边，我跟他讲什么说什么，他都不理我，就一直在刷手机回家长的消息吧。但人家还在工作状态啊，所以说我就有点不想让他上这个班了，就又累，然后还就是说白了也挣不了那么多钱。就他刚才说的那个什么，我一上车。然后就不理他，其实就真的跟像刚才老师说的一样，就是我还在沟通，他就这时候才跟我说话，然后我听不见，有的时候我就问他，我说，哎，你刚才说啥来着？你再说一遍行吗？我没听见。他直接告诉我，他说不知道，忘了。我就想着说，本以为我们两个在一起之后肯定会特别甜蜜，但是就跟我想象的就完全不一样。那今天来到这里是希望我们改造他，还是希望？我也是特别想听听老师们的意见。明白了。我们来听听姐姐怎么看。我觉得女生有一方面做的比我好多了。就像你说，承诺2天飞回来，结果1个月才回来。如果放在我身上，我在第3天我就飞过去找你。所以他这点比我做的好太多了。那您男朋友呢？家里边有这个前女友东西或者前男友东西的话，站在我的角度全扔。我有点不敢扔，我说实话，我怕他揍我。家里还留着那就是前对象的东西吧，我也有点觉得接受不了。我觉得也是，如果他留着的话，我肯定会让他扔掉。来，吉儿有什么话要告诉他们？就是其实听爸爸妈妈话是对的啦，包括去尊重女方的父母也是对的。但是我觉得前提是你先要在意他最想要什么，因为你要跟他一起生活嘛。父母的加持啊，朋友的祝福，其实都是加分项，但是它不是你们两个未来共同面对生活的必须项。所以必须像是他现在对你这个人啊，我喜欢的不得了，是应该他主动的、自发的说啊，我什么都不要，我就想跟你在一起。第二点呢，其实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人生节奏和规划。你如果有一个自己的你很完整的规划的话，你是可以跟他去沟通的。另外就是关于这个前任的印记的事情，其实你们俩是公平的，谁也不要拿这个前任的事儿说事儿了，因为它没有意义。就是不要拿这个事情来伤害你们现在我觉得蛮好的一段感情。接下来就是男生呢，你要做一个很有魅力的男人，就是要让他依靠你，让他喜欢你，让他欣赏你，前提是你要用
他想要的方式来欣赏他，来尊重他，这个是你一定能做到的。我相信你是有这个智慧的，所以我觉得你们俩挺好的，就继续相爱相杀走下去吧。解答几个疑问啊。首先第一个，你心里面是有前男友的，因为前男友是你的白月光，而你是他的白月光。但是我们人生里面就是这样，有很多的白月光，他是没有办法走到一起的。就是他心里面有过谁，曾经有过谁，和今后我身边会是谁，这是两个完全不同的事儿。第二个呢，我跟你解释一下为什么他管你，为什么以前他不管你。这很简单，就好像你走出去看到一小孩在玩水，这是邻居家孩子，你说哎呀这孩子真淘气，但是你发现他是自己家孩子，你马上说，哎，你怎么玩水了？你要冻着怎么办？是吧？你要身上湿了怎么办？为什么呢？这里面有个管辖权的问题。就原来你不属于我管，不归我管，那我怎么管你嘛？我肯定不管你嘛，对吧？我为你鼓掌。但是现在你归我管了，那我肯定要管你嘛，是吧？那你以前是别人的女朋友，你穿一大露背的衣服，我看了也挺好看。现在你是我女朋友，你穿一大露背，哎呀，哪个男人看去了，那我怎么办？是这意思吧？啊，所以说这里面有个管辖权的问题，所以他现在才会慢慢的越来越喜欢管你。第三个呢，就是比较重要，就为什么你心里面纠结？我跟你讲个道理，因为他确实不是你的灵魂伴侣，因为你们的审美喜好不一样。但是我们没有人说我们这辈子就一定和灵魂伴侣在一起，其实你们两个人是可以走下去的。走下去的方式，我跟男生说一句，你一定是一个非常讨老人喜欢的人，但是你没有智慧。没有什么智慧，你有对付老人的智慧，你没有把爱人哄好的智慧。对于这个爱人来说，你永远都是站在老人那一边的。如果你再咄咄逼人，步步进逼，连他最后的审美喜好你都不让他再完成，那么他的生活就支离破碎了，那么他一定会逃离这样的生活。所以要走下去，请尊重他，尊重他的喜好，尊重他的需求，就这样。我看到小伙子好像听懂了，是吧？所以如果电视机前的您也有一些自己的困惑，也希望被陆琪老师来点拨到，一定要在微信公众号关注陆琪老师。那如果您亮出爱情保卫战的忠实观众身份，还有陆琪老师的新人礼。我倒希望你们俩能走下去，我觉得你们俩特别般配。小伙子呢，其实很有幽默感的，也有自己的一技之长。我觉得女孩呢，你记住了，要多听父母的话，他们走过来的应该没有错，他们认准的女婿可能也没有错。生活吧，不是说全是这个诗和远方的，还是要多踏踏实实的过日子。就是像你说那个月光族，那以后生活真的不应该那样。要真的两个人在一起生活了，要为这个家去付出一些东西。他很爱你，珍惜嘛。哎呀，我的看法跟牛老师以及陆老师不太一样。我觉得女孩应该去追求自己想要的东西和想要的人，但我未必说前男友一定合适你，因为你们没能在一起经住考验，说明你们之间还是存在问题。我之所以不看好你和这位跳拉丁的小伙子，是因为当我们认为他的强项优势或他的闪光点已经把我们要的眼睛都发花的时候，你却是一副由衷的不屑。就如同他去接你，发现你还在跟家长互动那种不理解的愤怒，他对你的生活消费、生活的价值观以及一些兴趣爱好都不认可。我们不怕两个就是兴趣爱好不一样的人在一起，我们怕的是不认可的背后，他是一定要管你，一定要改变你。我们怕这个。坦白说，我认为你们俩在一起，你是被感动到了。首先，你在失恋的那一段时间是他来陪伴你，又是这么多年默默的在暗恋着你，你是有一丝感动的。同时，他又为了你辞去了外地的工作到你身边，你又再次被感动。但是感动只能一时，带不了那种心里踏实的感觉，那种心甘情愿的我想要付出给你，并不是我要报答你补偿你，而是因为我爱你。没有这种感觉。但我也不是建议你要跟前男友复合呀，我建议你在这段关系当中先出来，不去做选择，先做好自己，不去被别人裹挟，无论他是你的现任男朋友还是你的父母，先自己冷静一段时间。男生啊，别气馁，
我是想说，当你们两个人在一起，自己也理不清楚、说不明白的这种关系当中，都拉开距离去看一看，远距离去看，那会儿你可能有不同的一些获得，就是你上赶着的，然后携双方父母来得到的这段感情，真的能够长久吗？长久能靠外力吗？必须要双方的心甘情愿。我和曲伟老师观点挺像的，我觉得这个关系要慎重。你们两个人对于感情浓度不一样，你没那么爱他，他现在是真的挺爱你，满脑子只想把你娶回家，但他爱的却不是真的现在的你。他可能爱的是小的时候走过的时候看到的邻家女孩，他可能也爱的是在电话里跟他哭，有什么问题想跟他请教，问他男人怎么都这样的那一个伤心的女孩子。吧，小伙子。本期第3对情感嘉宾，小刘，22岁，来自河北，学生；小焕，22岁，来自河北，学生。那么今天他们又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他在衡量和选择，对感情呢不负责任，对我有所隐瞒。他对我不够真诚，不够爱我，答应我的事再三反悔。你俩对以后的感情有信心吗？有50%吧，我能保证自己没问题。对他吧，有点模棱两可。以前有，现在信心不大，因为我俩对未来的规划出现了分歧。我现在也挺迷茫的。听上去男孩这边只剩下50%了哈，因为觉得女朋友要跑。因为嘛，他有一个发小，跟他离得关系就特别近。又是发小，您的这个发小是怎么回事啊？就是我俩从小学同学，初中也是同学嘛。就是我妈跟我那发小他妈都认识，关系也好。跟他们很像啊。那为什么没跟发小在一起啊？我跟他没有那种感觉呀。他却吃了发小的醋，对他天天胡思乱想啊。根本就没他说的那么简单。之前有一次，他跟我说他们全家去旅游嘛。我说那带着我呗，他就百般推脱嘛，不让我去。回来我看出去玩的照片，他是背着我跟他发小他们2家一块儿去的。这我能受得了？那小子还加我微信，他跟我说，反正你俩现在也是搞对象的啊，我就是稀罕他。那你是怎么个情况下同意把自己的男朋友的微信推给了发小的呀？他说他想看看我对象是啥样的人。你就压根儿没感觉出来发小对你有意思啊？可能有吧，就当初我在快递站那块做兼职嘛，他有时候去那儿给我帮忙啥的，这不就很明显了吗？当女孩说可能有吧的时候，其实心里都清楚，绝对有的嘛。啊，他发小的事儿还是那天我给他送饭去，我马上都已经骑到那个快递站门口了，他给我打电话说今儿不饿了，不吃饭了。我寻思来都来了，那我进去看看吧。我一进去我就看着他跟他发小吃剩饭了，特别巧合。那天也是特别忙，上午点我也没空回去吃饭去，都1个钟头的休息时间。他路过买饭嘛，他说给我带一份，我说不用了，我对象给我送来。然后几分钟过后他给买来了，我都想着买来也不能不吃吧。您这个事儿咱先放放，我先听一下发小挑衅您男朋友的那个音频。听说他俩上节目调解感情问题了，我就说吧。他俩长不了，那哥们还总是觉得我教他俩，其实真不是，他俩感情就是不牢靠。因为呢，我俩从小就认识，还是小学、初中同学，我俩就是在一起聊聊天，帮帮忙。这哥们就吃醋，格局有点小。格局。
说实话，我承认是有点喜欢焕焕。每个人都有追求爱情的权利，是不是？而且他俩还都是初恋，我觉得初恋不懂感情，所以说如果那哥们把握不住他的话，那我可就趁虚而入，展开攻势了。那哥们共情了，是不是？你在那干嘛？笑成这样？你看这小子什么态度？这明显都挑衅我。这话就是他的心声啊，在心里默念了这么多遍，没有想到真的出现了，是吧？啊，没有。那您笑什么呀？没有，有点搞笑感觉。那我发小都是倍儿逗乐的人嘛，我们也一块玩，都是同学兄弟啥的。那他还好意思说我呢？逗我俩搞对象的时候，他跟他那个所谓的高中女同学，天天微信聊天，还一块去逛街约会。我都跟高中同学啥都没有，他当时就是想来天津玩嘛。然后我之前也跟他说过，我说我是天津通，我哪儿都懂。那来了之后，那把我加上来，那我就带他去溜一圈呗。那我确实没做什么对不起他的事儿。不是，人家跟发小吃顿饭也没做对不起你的事儿啊。他跟那个女同学也吃饭了。花了500多块钱，平时跟我吃饭也花不了那么多。那我俩不是 AA 的吗？这都掰得清楚了呀。那现在除了信任危机之外，你们两个还有别的矛盾吗？我感觉他就对我越来越不在乎了。就上次我们去攀山滑雪，他非要带着他妹妹，亲妹妹，我也不会滑，他妹也不会滑，反正非要带着去。完去了，我搁那摔得四仰八叉的，他连看都不看我一眼。没有不看他呀，我先给我妹安置好了，那这小孩嘛。然后完晌午我说我饿了，我早起也没咋吃饭，他跟我说那你自个儿出去吧。那我那块我也人生地不熟，他就这么跟我说。然后还有一次就是我去校外参加活动嘛，晚上7、8点才回来，完事那天晚上还下大雨，我那还打不着车停，我那还挺偏僻的。然后我寻思给他打个电话让他接我一下吧，完了打电话也不接，发消息也不回。我当时我就劝过他，我说180块钱那都不值了，跑一下午，完了8、9点回来都危险。我就劝他别去这个兼职，他非得去。然后他下午去了，我也没事啊，我就跟朋友打羽毛球去了。我当时就没看着他消息嘛。事后我也好好跟他道歉了，他一直抓这事儿不放。我事后也好好补偿你了。每次吵架都是后面补偿，他就以为过去了，然后下次他还不改。然后还有一次就是我俩约好9点在宿舍楼底下集合，一起出去玩嘛，周6。然后我等半天也不来，还是打电话不接，发消息还是不回，都跟人间蒸发了一样。前天晚上那不吃坏肚子了吗？早起我就有点肚子疼嘛，人有3急，他一点不理解我。洗手间去了。对，我当时着急嘛，拿了包纸我就去了，我也没拿手机。还有就是之前微信他也总关心我，一天好多消息跟我发着，现在一天就除了早安、午安、晚安啥的，就没啥话可说了。少了。那我感觉在一起也这么长时间了，就是他平常乐意干啥，就是比如说早起起来，他就喜欢绣点十字绣啥的，消磨时间。所以你现在已经知道他每天在干嘛，所以你就不想再问你干嘛呢，是吧？对，我觉得再问那都真跟客服似的了，问了也是那个回答。2个恋爱是恋爱了多久？1年多哈。毕业还有多久毕业啊？还有半年。半年后毕业，你们是就打算直接各自都去工作了？我俩都商量好的一块溜天津，我姐也是在天津这块打拼了10多年，就给我介绍了一个那个实习公司，就我俩都是计算机专业的嘛，我俩就一块可以去。完了最后他变卦了。当时是我家里跟我沟通嘛，咱商量，毕业了回家吧。本身家里有点小生意，就想着让我回去打理打理。我也不是净为自己考虑的，他姐姐长期在外嘛，然后他这老闺女再出去，那家里父母都没人照看了呗。我寻思这不挺好吗？离他父母也近，离我父母也近。他根本都不了解我，我不想在家那边坐享其成，我想靠自己的双手在天津这块打拼。他要不想在这儿待呢？我也不知道，就分手。我是不想分手的，我本身我还是非常爱他的，老师。你为什么没想过在外头待2年再说呢？在外面的话，我感觉不如家里好，自己那个县城也熟悉嘛。女孩家庭条件好吗？也就一般吧。你是非得留天津不可吗？我也可以考虑考虑，但我想先拼一下试一试。好，现在其实这就是2个年轻人面对到毕业之后我们去哪里，人生该怎么选择的一个问题了嘛。它跟爱情说是沾边儿，它也沾边儿，但是我觉得更多的还是年轻人自己的迷茫。我们来听听哥哥姐姐们怎么看吧。就觉得他们很美的年纪，很甜蜜的恋爱，然后这个女孩子呢也非常好，小伙你珍惜吧。所以姑娘是该跟着回老家，还是小伙该跟着留天津呢？我觉得这个女孩子说的对，
应该就是自己先闯一下。我感觉这个事情应该是算两不耽误吧。毕竟你们两个要说真心的，可以说陪男孩子回老家一趟，但是女孩子说想在那边打拼，也有她的想法、她的道理。因为我也出去打过工，不是那么容易。换您的话，您是要求女孩子坚决跟您回老家，还是您会跟着拼2年再说呢？可以拼2年呢。如果说拼的不成功的话，可以回家去接手这个生意啊。反正有退路嘛。我觉得这个男生思想其实挺成熟的。我像他这个年纪的时候，就刚毕业嘛，那个时候我可能就是也是想去打拼，但是很难啊，而且也是因为我的那个他，我就选择了回来了。而且外面真的确实挺苦的。我觉得男生毕竟现在还年轻，可以抽出来一些时间，哪怕就1、2年的时间，我们出去看一看，也是一个磨合的过程。我觉着。大家基本上都是倾向于您可以为了爱情暂时先在天津待一待，闯一阵儿再说，反正家呢那个退路永远在。吉儿，两个人都还在一个不是很成熟的阶段里，因为两个人都才22岁，然后彼此又是初恋，其实你们也没有过多的关于情感的经历。你们现在一定是想往最好的方向发展，就是两个人无论如何要在一起。对。但你知道有一句话叫"道不同不相为谋"。就是每个人的人生观会决定他未来的人生轨迹。就算现在你硬把他拽回去了，他一定会有一天跟你讲说啊，如果有一天我也像我其他的朋友一样在大城市发展，说不定会过得比现在好呢。因为他要看过繁花殆尽之后，他才会愿意归于平静的。而且退一万步讲，你说现在回去让他当老板娘，你凭什么就能够说你能够让他舒舒服服的当老板娘呢？这个东西现在全部都是你自己想象出来的，你认为的。说繁花开尽，就感觉好像青春已经过去。你们两个人现在就是好像感觉青春马上就要过去了。姑娘，我问你一个问题啊，比如说你留在天津，你在天津找了一份5000块钱1个月的工作，很辛苦，还要租房子，1个月可能剩不下什么钱，非常非常的累，干了1年，1年之后，你爸妈或者他爸妈跟你说，回唐山吧，给你找了一份朝9晚5的工作，你回不回？应该会的。所以你现在就跟他回嘛，反正你会回的。你唯一要问自己的一个问题是，我要不要过和我爸妈一样的生活？他们一样的生活对我来说有没有吸引力？30岁了，40岁了，我还要不要坐在那边做同样的事情，和他们过同样的那一辈子？这是你唯一要想的事情。我们为什么要吃苦？我们吃苦不是因为苦好吃吗？我们要吃苦是因为我们要走一条不同的道路，这条道路靠我们的双手打拼出来。我们要有一个自己的认知圈，我们要突破父母的认知圈，而不是回到他们的身边和他们去共用一个认知圈。至于男生，我别的不说你什么，你要回去啊什么都 OK 的，没问题。他可以选择和你过不一样的生活，而你必须要去尊重他所有选择生活的可能性。所以兄弟，如果有一天你想要回去，请对他放手。如果有一天你说我为了爱情是可以放弃安稳的生活的，那就留下来和他一起打拼，就这样。好嘞，非常感谢陆琪老师。假如你也有一些认知上的局限啊，也希望更加清楚地了解自己的人生，关注陆琪老师微信号，不要忘记亮出爱情保卫战忠实观众的名号，我们陆琪老师会有一份新人礼准备给大家。来，牛丽老师。我觉得你们两个人现在刚刚22岁，刚毕业，可以去闯一闯吗？谁知道未来的路什么样子呢？我觉得谈感情可能，要想真的你们俩是初恋，最后坚持到最后，不是给你们泼冷水啊。我觉得将来你们的人生可能完全都不一样了。我不觉得你们会真的能走到最后。还有太多关要过哈。对对对。眼下第一关先过好自己的一个求职，没错，先找到自己的事业。我非常同意牛老师的意见。你知道核心是什么吗？就是看不好你们的未来，或者说当下的选择，就意味着你们未来将面对什么。男生太不自信了。我们去想，其实男生的条件，家庭条件比女生是要好的，但是你个人缺乏信心，缺乏去闯一闯的勇气。你在老家是有家族企业，对不对？你什么时候回去都行，为什么一定要在承诺了女生待在天津之后变卦，要
马上要拉着女生在毕业之后要回到老家呢？无外乎2个因素嘛。第一，你发现女生现在越来越不受控制，她变得越来越强了。她假期里头打工，她是想留在天津这个大都市里面去发展。第二，留在天津之后和你回到老家是格局是不一样的。留在天津靠谁啊？靠女孩的姐姐的资源呀。你觉得自己的话语权就更弱了，所以你现在是不敢在天津，你甚至于不敢留在天津和她一起去闯荡。如果你能勇敢地做出选择，留在天津，或是你自己回到老家去做你的事业，都是给你们的感情带来一丝希望。如果不然的话，现在马上就可以分开了。回到小地方呢，也有小地方的活法，跟父母哪怕是重复着一样的路，也还是可以把这一条路啊开辟出不一样的周边的风景，对吧？就像有很多带着这样的一些知识也好，或者说带着资源回到自己的家乡，重新建设家乡的年轻人们，他们是给家乡注入活力的。所以哪怕回到那个我们离开的地方，也不代表说我们就一定会被僵化和固化，但他会。对于他来讲，出来读大学不是借机长知识、开拓视野、了解我是谁、我能做什么的途径。读大学只是混回一张文凭，可以回家给父母交差，然后就可以躺平在那里。回去真能当上老板吗？你爸爸妈妈如果还正在壮年，怎么可能家里生意就交给你呢？你爸爸妈妈拿什么相信你有能力能够子承主业呢？我们在老板面前可以证明自己，做出成绩就行，但我们在爹的面前想证明自己可难了。你很难做得比爹好，你很难让身强体健的爹让位给你，所以你从哪有老板可当啊？你的女朋友过不上跟他爸妈一样的日子，你的女朋友要过的是跟着一起伸手要钱的二世祖一起混吃等死的日子。他是个不怕吃苦的人，他可以做快递，他可以去做各种兼职，只为了看看我有多少潜能。但你父母会要这张脸，会说我不能让我的儿媳妇儿抛头露面打这种工，丢人。好好想想，趁着在门后边好好的沟通一下。有请。那么在我们的门开启之前，还是请老师们来做一次预测。我觉得应该3对都会出来。第一对我其实挺希望他们分手的，我不希望，不希望。但是我觉得他们会出来。对，我也觉得他们会出来，会，但是是我不希望的。我觉得不会出来，就这一对。您觉得他们能清醒了哈？能，至少有一个人清醒了就出不来。好，看看能不能有一个人清醒，请开门。哦，真不出来。哟，你看，就是嘛，还手拉手的出来了。所以他们在想的是，我们要什么清醒？我们就要做酒醉的蝴蝶。哎，得嘞，这么亲密，就是嘛。所以属于2位的甜蜜时光，抱抱吧。都已经想通了，好好过是吧？您要做出什么改变啊？我以后好好工作。他说以后承诺好好工作，我就变得温柔一些。哎呦，真好。那希望你们早一点步入结婚的殿堂。谢谢各位老师，谢谢祝幸福，请。欢迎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观看完整节目。那么第2对会不会出来？我觉得会出来。我希望他们会出来，我挺喜欢他们的。我也是，我是非常喜欢。但我怎么觉得他出不来呀？他们能出来，但是我觉得他们应该不会很快结婚。哎，那是。好嘞，那会不会出来？有请开门。哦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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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哟。没有，啥意思啊？真想清楚了，对，可惜了。
其实挺好的，当兄弟有的时候比当恋人好。确实，不过那女生她确实心里面有白月光。她分开也不见得跟前任要复合。对，对，对。登录抖音搜索“爱情保卫战”直播间，每晚8点到10点，情感导师会在线和您答疑解惑，您有机会连麦他们。那么我们最后一对年轻人肯定是出来的吧？我觉得毫无悬念了，是不是？恋呢？啊，有悬念？有，我倒觉得应该是这个呀。我觉得他们不应该出来了。不出来。我也觉得不出来。会出来。好，看看曲伟老师的预测准不准？请开门。完了，快出来了！呀！快抱抱吧，属于你们的幸福时光。哦哟，哎呦，这甜的呀！不是，男生做的决定是什么？我决定留在天津，留在天津跟他打拼2天。我觉得老师说的有道理，我应该勇敢一点。加油，祝你们幸福！好，谢谢老师。谢谢老师。有请。本节目由中国广电天津公司独家冠名播出，广电5G192全新号段，全新体验。感谢您收看本期节目，让我们下期再见。